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 Story Learning Chinese with Annie。我后边的东西太多了，我换一个地方。明天我会去旅行，我会去中国的南方。现在的天气，在北京的天气是还可以，18度，比较舒服。但是我会去福建，省，天气非常好。我觉得我自己有一个缺点就是我真的需要改变这个事情，就是我有拖延症就是所有的事情，如果我觉得没有那么重要，或者我没有很大的压力，那我总是告诉我自己我再等一等，所以常常我会在最后1分钟做这件事情。明天下午2点我会去飞机场。我刚刚发现明天我会工作到12点或者1点，我需要很快去飞机场，所以我需要今天准备好我的行李，明天我可以工作结束以后，然后去飞机场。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谁不喜欢收拾行李？请你告诉我，你喜欢不喜欢收拾这个行李？我真的非常的讨厌收拾行李，但是我常常不会带很多的东西，可能我会只带这个需要的衣服。但是这次我会在中国的南方，我会在福建住2个星期，所以2个星期不是一个比较短的时间。我需要准备好比较多的衣服或者需要用的东西，但是天气非常的暖和，差不多24度、25度，我只需要带夏天的衣服。在这儿会有比较多的脏衣服，因为这个沙发我不常常用，所以我会把所有的我不用的东西堆在这个沙发上。最近的天气有的时候冷，有的时候热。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冬天的外套，所以我需要把这个冬天的衣服和夏天的衣服分开，洗干净，准备好我需要带的东西，放在我的行李里边。本来我觉得我明天可以收拾我的行李，但是现在我发现明天没有时间，我需要今天做所有的事情。那冬天的衣服，我觉得我已经不再需要穿了，因为现在的天气越来越暖和，所以我会把冬天的衣服洗干净放起来。这个是冬天的外套，我会洗这个袜子，我要把我需要洗的东西放在这个盒子里边。袜子，运动的裤子，围巾，我现在应该不需要，可能回来的时候北京的天气非常的暖和了，所以已经不需要围巾了。上衣，运动的时候我会穿这种很舒服的上衣。内衣，运动的衣服。裤子我也需要洗。我觉得所有的衣服我穿过的，我都需要把它洗干净。这个是睡衣，非常的舒服。睡觉的时候我会穿睡衣，也是裙子。毛衣已经不需要再穿了，因为会比较热，所以在这儿，这个是一个领子，这是一个很高的领子，这样的毛衣已经不需要再穿了，因为太热了。
毛衣、牛仔裤，牛仔裤。这个牛仔裤非常非常的软，非常的软，所以穿起来很舒服。所以我打算明天去飞机场的时候，我会穿这个牛仔裤。还有鞋，当然我不需要把鞋放在洗衣机里边，我不需要洗这个鞋，是干净的。这个是我刚刚新买的运动鞋，非常的舒服。我打算旅行的时候会穿这双鞋。这个是外套，这个叫卫衣，非常的舒服，也很大。在这个卫衣的后边会有这种帽子，如果天气会有一点冷的时候，我可以穿这样的卫衣。春天的时候，早上晚上会有点冷，但是白天的时候会比较热，我需要带一件这样的卫衣。还有这个是毛巾。OK， 好的，我现在需要把这些衣服洗干净。洗干净以后，明天或者今天晚上，那这些衣服可能可以就干了。哎，我觉得我非常不喜欢做家务，洗衣服、打扫房间，我都不喜欢。但是还可以，我觉得有的时候打扫房间，然后做家务以后，这个心情可能会变得特别的好。这个家里很干净。但是如果很忙，没有时间，我觉得可能你会觉得很累，做这个家务很多的事情很麻烦，但是怎么办？这个就是生活。好的，那我会差不多要把这些衣服放在这个洗衣机放在这个洗衣机里边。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洗衣机它会有很多的功能。但是我从来不用这么多的功能，但是我只用一个功能，就是节能。它应该是会用少一些的电，但是我常常会看一下，在这个所有的衣服里边有这个深颜色的衣服，这个差不多白色的这样的是浅色的衣服。如果有这样的衣服，我会分开洗这些深颜色和浅颜色的衣服，我会分开。那我这个会一会儿再洗。我会打开这个洗衣机的门，把所有的衣服放在洗衣机里边。冬天的衣服、夏天的衣服、袜子，因为我常常会做很多的运动，会有很多的运动的衣服。哦，还有帽子，但是应该不会再用到这样的帽子了，是冬天的。我把这个洗衣机的门关上，大家还记得吗？在这个我的另外的一个视频里边，这个里边有这个标识，所以呢，这个是关于电的标识，在这儿从1到5，那1是节能的，所以这个洗衣机是1，那就是最省电的、最节能的洗衣机。这个是洗衣液，哇，这个非常的方便，就是我会把这个是洗衣液和柔顺剂。常常你需要用两个瓶子，一个是洗衣液，一个是柔顺剂。但是这个更方便，所以因为我很懒，所以我会把这个洗衣液和柔顺剂放在一起的这样的一个东西放在洗衣机里边。OK， 关好这个洗衣机的门。这个洗衣液我已经用完了，所有的。好的，所以我选好了这个洗衣机的功能是节能的。现在我需要把这个洗衣机打开，这个是开关的按钮。
哦，我忘了，我忘了插电。当然，这个洗衣机我需要插电。好，那我要插电，这个是电源，这个是电源。好，然后这个洗衣机开始，我会按这个开关。好，那我们只需要等59分钟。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说59分钟不是1个小时，所以我要等59分钟。我在洗衣服的时候，我需要更好的利用我的时间。我现在可能我要扔垃圾，继续收拾我的行李。但是我觉得我先需要做一杯咖啡，慢慢的收拾我的行李。没有办法，这个是我的问题，就是我总是想等一等，一会儿再做这件事情。那先让我好好的喝一杯咖啡。喜欢的就是喝这个黑咖啡，然后我会做这个手冲的咖啡。咖啡店这样的手冲的咖啡是非常贵的，我无所谓，因为我会每天喝两杯咖啡，最少我会喝1杯咖啡。所以如果去咖啡店喝这样的手冲的咖啡，每天喝是很贵的，所以我喝不起。我会常常在我的家自己做，所以我买了很好的咖啡机，我买了很多的这个做咖啡的东西，比如咖啡粉或者是咖啡豆呢，咖啡壶，手冲的咖啡壶，这样的很漂亮的喝咖啡的杯子。对，我可以在家有时间的时候在家自己做咖啡，比较方便，也非常的便宜、经济，很实惠。终于等到了它洗完了以后，我会关掉这个洗衣机。我把这些衣服放在这个大的盒子里边，我会拿到这个外边去晾这个衣服。一次洗了很多的衣服。因为在北京比较干，所以呢，这个家里常常只有洗衣机，没有这个烘干机。我们常常会，就是它会自然的晾干，所以呢，我会把这个衣服放在这个阳台，我不需要用这个烘干机。好的，那我们把这些衣服去晾干。哇，这个阳光非常的强，今天真的是晴天，所以有很多的阳光进来啊。我在这儿呢有一个晾衣架，它是一个升降的晾衣架。如果这个我不需要的时候，那我可以把它升上去。这个呢也是衣架，我会把这个所有的衣服挂在这个衣架上边，我会把这个衣服晾干。现在我要晾，我晾衣服可能只需要几个小时，因为今天的阳光非常的好，我非常喜欢在中午的时候洗衣服，衣服很快就干了，差不多只需要几个小时。我需要的一些夏天的衣服，我会带着，我的旅行的时候我需要穿。那我会有一些问题，在你住的这个地方气候是什么样子的呢？非常的潮湿吗？那如果洗了这个衣服会晾到什么地方呢？比如在以前我住在上海，我在上海住过2年，上海的气候是非常的潮湿的，特别是在每年的4月、5月的时候，这个在上海会一直下雨，所以呢是梅雨季节，是非常潮湿的。这样的地方如果没有这个烘干机，我感觉这个衣服总是比较潮湿的。
比较潮湿的。对，但是在北京真的没有这个问题，北京是相反的，就是太干了，太干了。所以有的时候啊，我从别的地方旅行回北京，会觉得哦，这个皮肤非常的干，嘴会非常非常的干，总是要想喝很多的水。但是我最喜欢的北京的这个气候就是北京的晴天非常非常的多，我觉得对我来说会非常的重要。有这个阳光的时候，太阳让我感觉这个心情会更好，会更有力量，对，更有力气。好，那我先把这种比较大的、比较大的、比较厚的衣服我晾在这儿。然后有一些小的衣服，我会晾到这个架子，上边，所以我可以把袜子，所有的袜子、内衣或者是内裤或者是毛巾，我都会晾到这样的架子上边。还有这个围巾，还有帽子，可能等它们下午晾干以后，我就可以收拾这个行李。今天晚上应该可以准备好所有的东西。好的，那我希望今天我们学了很多关于这个家务啊，洗衣服、打扫房间、收拾行李啊，在我们的生活里很重要的，我们常常用到的词。我希望你觉得这个视频很有意思，也很有用啊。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故事。我希望你喜欢我的频道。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请你点赞并且订阅这个频道，因为每个星期我会有新的视频。我是安妮，我们下期再见。我会有很多的旅行的视频，那也请你们一直关注这个更多的新的视频。好，下一次见，拜拜。